大家好，太阳从东边升起呢，西边落下哈，想必大家都很清楚了。但是如果你是家庭种植哈，可能就要多注意一件事情了。太阳冬天的时候呢，走的轨迹是偏南边哈，夏天的时候呢，轨迹则是偏北边了。而此处是后院最凉爽的地方哈，除了屋檐可挡住日照外呢，还因为有向风效应哈，也就特别阴凉了。这也是这两只狗哈轮流抢在这个位置睡觉的原因呐。因为台湾早期的建筑设计呢，都是坐北朝南哈，以个人所在的位置呢，冬天的时候哈，太阳走的轨迹是在前院田的下方啊，但到了夏天呢，走的轨迹呢，则可以到后院墙外的马路上了。对于家庭种植上呢，在规划上有此困扰的呢，就要列入考虑了。而现在正在做的不仅是预先帮下方的菠菜与生菜进行遮阳啊，也是帮自己提供舒服一点的改造环境啊。由于冬天的时候呢，这个位置几乎没有日照之前看到只靠侧光呢就生长得很好的生菜与菠菜啊，又兴起了让冬天的菜呢延长种植的念头了。所以呢，打算针对这棚架下方呢进行大改造了，尝试让一些不适合高温的蔬菜延续种植的可能啦。另外一个主要原因是其实有很多种蔬菜一年四季都可以种植啦，但条件呢却是不耐高温啦。为了在夏天时呢增加叶菜类作物的可能不再只是靠着地瓜叶啊、空心菜、苋菜长期生长的窘境于是呢就来改造这里成为反季节种植区啊。上一部片呢还在前院铺设瓦片啊，这部片呢却在后院拆除瓦片这说明了一件事这是一种进步啊，因为进化了呢才会去推翻之前的想法与做法左侧看到这么厚的土层呢，土壤算是养出来的因为内部本来都是在堆置带土杂草啊，或是修剪下的百香果茎条这种养土的方式呢，除了效果非常好之外呢，也可以顺道消化掉这些带土杂草，进入友善循环特别强调带土杂草的原因呢，除了清理杂草之外很多生长杂草的位置呢，土也得顺道清掉才不会继续长杂草啊。这样做呢，不但可以养出腐殖土之外呢，也可以省去将土脱离的功夫啦。至于成效如何呢，可以马上从一旁这草看得更为清楚啊。而为了让上方的遮阳呢更为完整与天然化2个星期前呢，已经在此处又扦插了百香果枝条了。至于这个草呢，一开始是用来养蚯蚓的用途啦，但是因为地底下一开始设计时呢，并没有完全密封住后来呢，也就直接拿来当堆草槽使用了。今天翻动时呢，才发现这已经完全都变成满满的养分了。令人蛮惊讶的是这么厚的土层呢，土壤可以维持一定的湿度之外呢，土壤竟然不是湿黏的状态反而却是湿湿的，还可以是这么疏松有种如获至宝、验证成功的感觉不过这是堆放了2-3年的成效了，因为这个位置比较阴凉一般的用途呢，就只是拿来扦插使用而已至于需要堆放多久，从前院堆草槽下方来看经过几个月的堆放呢，就可以让下方变成比较干燥疏松的腐殖土了而这也是时常用来边种植边堆肥的一个方法。但种植的作物呢，
仅以浅根的叶菜类较为合适啊。大约覆盖上15公分以上的土哈，一般叶菜类的根系呢就不会受到影响了。移出百香果扦插苗之后呢，方便就地利用整个草的养分土哈，先直接实际操作一遍哈，边堆肥的过程啊。堆肥时呢，如果加上一个细节会更理想哈。首先铺设新鲜的杂草啊，上层呢再铺设腐化中的菜叶或杂草哈。这样做呢，除了可以加速腐化之外呢，也可以避免下方带有草籽的杂草又长出来了。当然呢，如果也加入隔离层的设计哈，会更完美啊。不过刚才拆解的过程啊，其实有个插曲啊。拆解到一半呢，本来以为砖头被土壤压住了，抽不出来哈。原来是下方呢，当初堆叠的是结构是带有水泥的砖头啦。这种结构的缺点呢，唯一就是比较沉重而已啊。但这用来堆砌种植菜床呢，却是更为方便哦。在观看设施变化的同时呢，对于菜的变化也可多加注意啊。目前的防晒设施呢，仍未定稿哈。而在内部的菜呢，不是一般的菠菜哈，是属于非常不耐热的沙拉菠菜。如果都可以撑得住的话，那这个计划成功的可能性就会更高了。在此同时呢，将一旁的走道与种植草也一起重新铺设了，因为感觉这区可以做很多事啊，就让它从菜花园独立出来啊。另外做一个主题不过呢，寄人篱下呢，美化的动作还是得做哈。眼前看到的这则是铺设完毕后呢，顺道进行鼠尾草扦插。一旁疏松的引粪土呢，刚好可以直接派上用场哈。现在这个季节呢，很适合鼠尾草进行扦插，不但容易活呢，而且很快就可以开花了哈。虽然浇水是不远啦，不过呢，也开始思考着如何增加简易的管路啊，让浇水更为容易有趣啊。毕竟呢，这还有砖墙可以利用哈。先来看一下目前的变化。这土壤是真的很漂亮甚至觉得呢，这沙拉菠菜下方的土壤呢，应该也是一样的结果啦。毕竟当初的底层呢是一样的结构差别只是表层有拿来种植而已啦。既然是独立出来的主题啊，自然得加大空间这土壤浇水后呢，有发现全变成黑土了吗？甚至只经过5天啊，这沙拉菠菜就有快速生长的现象。而一旁的绿卷须生菜呢，还是一直维持着高度的细嫩啊，所以呢，在一旁又进行了菜床扩建虽然被笑说呢，前院那么大的田呢，不去种，却在这边瞎搞但是呢，做设施的乐趣呢，真的比种菜有趣多了。既然观众朋友您呢，可以把影片看到这么后面就来贡献分享一下个人研究过的资料了。如果想要有机种植呢，土壤的有机质最好可以拉到5% 以上。据说呢，如果可以拉到10% 呢，那就可以完全不用施肥不过呢，这有个问题这是到底要用体积计算还是用重量计算两者的差别非常大毕竟土壤的重量呢，跟杂草的差别是非常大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要当有效率的有机质呢，必须是使用植物粗壮的茎这跟腐化的速度有关系所以呢，这项子的咸丰草或称为鬼针草就是很好的材料了。而这种草呢，特别容易吸引蜜蜂与蝴蝶据说呢，还是象龟很爱吃的作物咸丰草长粗壮之后呢，它的底根处会非常粗壮一株咸丰草呢，就可以蔓延到非常宽的地步
如果要避免除草时呢，不会全身沾黏的都是哈，就可以像这样哈，分段割取啦。先把它的茎呢当成牧草哈，进行采收啦。顺道呢，将这茎折成3折哈，就容易处理许多哈。最后呢，才进行底根拔除哈，这样就不会被咸丰草当成箭靶哈，射满全身啦。其实刚才有发生个插曲啊，有个阿婆呢，已经连续3天哈，叫我帮她做不同的事了。今天既然叫我去帮她搭棚架，是无三不成礼吗？今天被我拒绝了哈。她说愿意帮我割草啦，以工代工哈。跟她说呢，我这草有其他用途啦，不是随便割干净就好了。她说她可以学哈。这样我不是更麻烦吗？因为还有一件严重的考量哈，我走出去呢，狗会跟着跑出去马路啦，总不能剥夺狗放风的权利吧？而这样应该够10% 了吧？再加上隔离层哈，应该就非常足够了。谢谢收看。